迄个西较大只，熊较大只。啊，所以吼，你来看哦，就是咧修改，修道就是咧修改迄个哦，足粗俗的，足无文化的，咱透过吼真理的滋润、经典的教育，有无？这几只安尼考试，甲咱栽培，哦，互咱学礼节、必定优劣，有无？哦，你看歹过，真正，倒个流量有赞无？有赞，爱紧点啦，哦，毋是倒毋对，拢人做毋对去，有无？拢人做唔对呢，你污染道德那个纯洁呢？哦，你污染了道德价值呢？是安尼呢？彻底的净化，伊达到感化来，听道理叫做净化，听迄个道歌、圣歌叫做净化歌曲，所以过去阮太太。我一直咧搞咧，变成咧唱迄个爱情的歌曲，定嘛咧失恋啊，定咧爱别人啊，定咧安怎啊，多哀怨安尼啦，到尾啊，是着太太的地位，从此以后拢唱圣歌，对安尼啦，所以人家这还蛮笑啊。所以10点半休息，15分钟然后或许就暂时报告到此谢谢。大众主席，感谢明年10杯钱大鞠躬。